来，你看，发动机是不是特别抖？你再看，急加油，声音发闷，动力不足。车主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一直修不好，原本1万块钱的车，3000块钱就卖给我了。今天我就看看能不能给他修好。要是修好的话，我5000块钱再给他卖掉，转手就能挣2000。来，其实啊，出现发动机抖动、动力不足的情况，一般就是4个缸有1个缸工作不好。既然车主该换的都换了，该修的都修了，现在就剩这2根高压线他还没有换过。那我们先从高压线开始检查，给它拔出来，然后用这个万用表来测一下它的电阻。正常来说，它的电阻是几千欧姆，我们来测测看。来，你看，现在它的电阻是5点几，然后也没有接触不良的情况，说明这根高压线它没有问题，给它装回去。然后继续检查这一根高压线，同样给它拔出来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我找到了。来，你看，这个高压线这里啊，都是机油，看到没有？机油如果太多的话，这个缸点火肯定就不好，所以发动机就会抖动。那之所以这里会有机油，就是因为这里边的密封圈密封不好。我们先去汽配城买一套密封圈，给它换掉。好，买回来了，你看一套有4个，一共花了20块钱。下面我们给它换上去。其实换这个特别简单，把这一圈螺丝给它拆掉，把这个盖拿起来就可以换了。好，你看，就是这4个密封圈，哇，都已经硬了，都已经老化了，给它换掉。就是这4个坏了，把新的安装回去。你看，新的是非常软的，这个旧的已经硬的跟铁一样了，往上一安就行了。把这些一圈的油给它擦一下。因为这里面有机油，我们把火花塞拆出来，把机油给它洗干净。你看这个火花塞上都是机油，我们用这个清洗剂给它洗干净。这个清洗剂网上就有卖的，3、5块钱一瓶。好，洗干净了，把火花塞给它装回去。把这些机油也给它洗一下。然后给它擦干。擦干之后，也给它全部装回去。把这根管也给它装回去。好，前面已经全部装好了，下边我就进车里面启动，看看发动机它还抖不抖。一会儿如果问题解决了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我现在启动，来，3、2、1，走！一把着。走，去前面看看。看好了。哇，动力特别强劲。看好。看到没有？特别稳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，老铁们？你们觉得这台车5000块钱卖掉，有没有人买？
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